他对阵的这位是我们今天另外一个 guest， 这位哥们很有意思，同样是来自社会主义国家老挝 ，all the way from Laos。哟，这场非常精彩，大家可以把手机拿出来拍一拍，这哥们儿不是盖的。OK，Laos versus China， 社会主义国家之战 ，DJ。 China goes first. 李金江。谢谢，哥们儿在收招，什么都没放。Judges, 3, 2, 1. OK, congratulations to C6， 同样谢谢李金江。接下。